洗衣机有段时间不清洁了，我很好奇它有多脏。咦，真的是太脏了，今天给它好好的清洗一下。年前这段时间洗洗涮涮更频繁，洗衣机最好是清洁的勤快一些。先把这个拆下来刷干净，上边缠了好多的毛发，这里边也是特别的脏，真的是不拆不知道，一拆被吓到。这个洗衣机确实有段时间不做清洁了，以后努力做到1个月给它清洗一次。刷干净擦干净之后给它安回去，然后开始给洗衣机桶内做清洁。这个洗衣机清洁液我家很早之前就在用，可以深度去除污垢，除螨除菌，还可以除异味。它被称为洗衣机的清道夫，每次用把一整瓶这样都倒进去，然后放1-2块没用的毛巾或洗脸巾，选择筒字节模式。看一下清洁完之后，天哪，洗脸巾上粘了这么多的脏东西，而且胶圈也变得很干净了，再简单的擦一下，这一下又可以放心的洗衣服了。